着汪自韩台北报道 DJ 圆圆应好姐妹小贤赵云接棒失婚，让她被窥视最帅美人。近来她推新单曲 Boom Boom Queen MV 特别找来小贤和赵云助阵，怕女生有独立自主新态度。为此赵云还抛家弃子来拍摄，相当有义气。事实上小贤跟赵云并不熟，不过都被求来的圆圆新歌 MV 是演棒球员，赵云还把小孩托付给了父母照顾，被圆圆开玩笑说赵云是抛家弃子来帮我拍 MV 了。小贤则是肥为二十年在拍 MV， 自曝当年参演的 MV 竟是金门王和李炳辉的来去夏威夷，让人人惊呼去 KTV 一定要点来看你青涩的样子，笑话神长。此外 MV 更大手笔进来是下2000多模的蓝宝坚尼跑车，圆圆也透露曾帮开蓝宝坚尼的朋友酒后代驾，没想到听红灯时竟有酒醉女以为是凯子主动开车门装醉硬闯副驾，一看到是圆圆开车才马上酒醒说不好意思我以为是计程车，让他超傻眼。圆圆找来好友小贤和赵云跨刀拍 MV， 喜欢音乐提供圆圆找来好友小贤和赵云跨刀拍 MV， 喜欢音乐提供